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无限输出知识点，热衷授人以渔的工程。天气是越来越好了，身上的衣服是越穿越少了，健身房的人越来越多了，身上的脂肪也无处可躲了。就这一段开头，我想了2个小时。减肥既是一个永恒的话题，又是一个季节性的话题。但是如何快速愉快的减肥，似乎成了一个每年都会反复被提出的难题。低碳水饮食和低脂肪饮食谁更减脂？今天就来听听我的建议，给你们来点刺激。还是要从一篇最新的论文研究说起。该研究由斯坦福大学的 Christopher 博士主持，超过609人的总样本规模，男性263人，绝经前期的女性346人，平均 BMI 33，基本上都属于肥胖的级别，年龄在33到47岁之间，整个实验周期跨度有完整的12个月，样本数量庞大，加上实验周期较长，是该研究参考价值很高的主要原因。低脂肪组从每天只摄入20克脂肪开始，低碳水组从每天只摄入20克碳水开始，6到8颗夏威夷果差不多就含了20克脂肪，80克熟米饭含20克碳水，其他的营养素会在研究人员的建议下吃够。到这里就会暴露出第一个问题：能坚持多久呢？仅在2个月以后，2个实验组分别开始增加脂肪和碳水的摄入量了。到了第3个月尾，低脂肪组平均每日摄入脂肪量来到了42克，低碳水组平均每日摄入碳水量来到了96.6克。脂肪和碳水的增加逻辑是这样的，比方说我在低脂肪组每日摄入20克脂肪，那我吃了20天，我发现我每天都无精打采的，情绪不振，有时候还特别暴躁，性欲全无。那这个时候，研究人员就会建议我增加一点脂肪的摄入量。在低碳水组是同理的，我的极限力量断崖式下跌，卧推勉强推个自重，深蹲蹲个100公斤，腿都发软。我不行，常常挂在嘴边。那研究人员就会建议我这个时候增加一些碳水的摄入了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试过低碳水饮食或者低脂肪饮食？我是低脂肪和低碳水同时进行了长达3个月。在我刚刚入行不久，跟随一位健美圈的大佬学习健美。备赛的时候，最后2个月吃的是烤干了的鸡胸肉，以及白米饭和鸡蛋白。我这辈子都不会忘记，我每天提着40-50个鸡蛋去上班的日子。大佬不让吃青菜，说会出水；大佬不让吃盐，说会出水。我他妈距离比赛还有1个月。最后上台前一天，他还让我吃利尿剂，那我是真的干呐，吃了利尿剂都不带尿的。幸好那2年我的身体没有出现什么问题，这都是无知的代价，我自己吞下。也是跟随大佬学习健美的这2年，让我彻底认清了健美圈的真相。回头是岸呐。希望大家多多学习，肌肉维度跟知识储备是不成比例关系的，肌肉维度跟药物倒是成剂量反应关系的。再补充一句，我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认证的体能训练师，你们再说我打药，那不是明摆着夸我吗？那你们到底是喜欢我呢，还是讨厌我呢，还是嫉妒我呢？12个月以后，蓝色是低脂组的表现，黄色是低碳水组的表现，总能量摄入2组基本持平。碳水的摄入，低脂肪组碳水最终维持在210克每天，低碳水组碳水最终维持在130克每天。脂肪的摄入，低脂肪组脂肪最后维持在55克每天，低碳水组脂肪最后维持在90克每天。55克脂肪每天是什么概念呢？1克脂肪等于9大卡热量。55克脂肪等于495大卡。刚才我们看到了，低脂肪组平均每天摄入的总热量是1750大卡。那
每日脂肪摄入的热量占当日摄入总热量的495除以1750等于28.28%，这是一个平均值。你们觉得这个脂肪热量摄入比例低吗？可以在公屏上告诉我。其实并不算低的啊。我给学员们做饮食方案的时候，通常脂肪热量摄入比例在20%到35%之间。28.28%的脂肪热量摄入比例也的确达成了减重的目标。具体原因这里埋一个伏笔，我们继续看。蛋白质的摄入两组差不多，都不到100克每天。这里补充一个小知识点啊，一般不健身、不做抗阻力量训练、不从事重体力劳动的健康人群，每日蛋白质摄入在0.8到1克每公斤体重就足够满足日常的需求了。最终12个月以后，低脂肪组平均减掉了5.3公斤体重，低碳水组平均减掉了6公斤体重。你们觉得这个结果相差大吗？我们再看这张图，每一个竖条条代表一个实验样本。12个月过后，两组中样本的体重变化分布是不是也非常相似？低脂组最多可以减掉30公斤体重，低碳水组最多可以减掉27公斤体重，两组也都有人才啊，最终增加了10公斤体重。所以从宏观角度来说，低脂肪饮食和低碳水饮食在减重效果方面是没有明显差异的。引用 Christopher 博士的一句话 ，There is no best diet. Both low-fat and low-carb diets can work for weight loss. The healthy diet that will work for you is the one you can stick to. 还记得前面埋的一个小伏笔吗？28.28%的脂肪热量摄入比例也达成了不错的减肥效果。研究人员在最后给出了答案，原因就在于不论是低脂肪组还是低碳水组，每日摄入的总热量和每日总热量消耗之间始终维持着约500大卡的热量赤字。减肥也好，减重也罢，热量赤字才是终极密码。已知你每天创造的热量赤字为500大卡，且1公斤脂肪等于9000大卡热量。假设热量赤字造成的能量亏空都会通过脂肪的分解来提供。问：一年你可以减掉多少纯脂肪？大家可以把这个答案打在公屏上。归根结底，减肥不是一个难题，更不是什么技术性问题，它就是一个简简单单的只有加减乘除的计算题。你们刚刚已经算过了，创造一个合理的热量赤字，并且乘以你能够坚持的天数，就是你最终的减肥速度。减肥最难的点在于你抵挡不住美食的诱惑、广告的营销、主播的带货。曾经有人这样反问过我，我都不能吃美食了，我的人生还有什么意义？别误会我的意思啊，我不反对享受美食，我也不反对你长胖。你的人生，你的身体，当然是你做主。只是一边嘴上喊着要减肥，一边嘴里面塞满了烤串，这样的人真的很。最后给大家提供5点饮食建议，如果各位做到了，天下就没有减不了的肥。一、创造每日热量赤字，建议在100到300大卡之间，积少成多。2、选择纯天然食物。3、多吃蔬菜水果。4、少吃含糖量高的食物，比如甜品类。5、少吃精致谷物，比如白吐司、白米饭，但是健身的人除外啊。健康的减脂饮食就是这么简单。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过1万，我就做一期视频跟大家讲一讲如何通过饮食对抗衰老，不知道你们感不感兴趣？ OK， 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对你有所帮助和启发，还请各位不要忘记一键3连。我是无限输出知识点，这种授人以渔的工程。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